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ki， 今天要带大家走一趟知性之旅。这次是受到台北市文化局的邀请，要带大家走访台北市多处的文化资产景点。而这些文化资产透过再利用的方式啊，有不同的样貌了。刚好又在捷运站附近而已哦，徒步5到10分钟就可以到了。今天我们就从西门町出发喽。今天很高兴邀请到沐浴文化的导览老师 Kevin， 由我们来介绍城中小旅行。那我们会到哪几个点呢？我们今天会包含就是我们的开站的中山堂，那中间会从普台街到普台街洋楼，最后到它的最尾端的北门，最后穿过北门还会到我们对面的三井仓库。这些点好像步行就可以了。对，没有错，他们大概就是在1个小时内就可以走完。好，那现在先从中山堂开始喽。中山堂其实很特别哦，虽然我们现在看到它是一栋日式建筑嘛，它在清代的时候其实是台湾的最高的行政部门，那时候叫布政使司衙门。后来日本政府来这边之后呢，它其实没有马上拆除，所以它的前身其实是一个很像清代的官舍。然后日本政府来那时候，因为台湾没有什么大型建筑，所以这边本来是一开始的总统府。那显示到后来38年的时候，就是要纪念新的天皇，然后他们想盖一个台北公会堂，所以才蹦出我们现在这个造型。二战结束的时候，日本政府宣布战败嘛，那我们在历史课本上也看过一张照片。是台湾代表去受降，在我们里面的二楼的光复厅那边，当时也就立刻把台北公会堂改名叫做中山堂，那就一路沿用到现在。蒋总统每次当选的时候，都会站在我们的二楼的堡垒厅的外面那边跟大家群众挥手致意。其实内部有一个很知名的作品，有我们的甘露水，然后跟我们的少女胸像那个日本时代台湾最厉害的雕刻大师黄土水。那他其实人生的最后一幅作品叫水牛群像，真品是挂在我们的中山堂里面，挂在二楼。我们走进这个窗旁啊，这个就是他们正门啊。对，没错，这边就是正门。虽然现在看它是一个古迹，但里面包含就是有表演厅、餐厅，三楼是书院，然后里面是有泡茶的，四楼有一个剧场咖啡厅，那里面就是复古式的咖啡厅的装潢，所以是一个你要走老派约会的模式的时候超适合去的一个地方。哇，听完 Kevin 老师完整的介绍之后呢，下次来到中山堂不要草草过去，好好的到二楼、三楼甚至四楼参观。那我们结束中山堂之后，我们下一个就到的府台街。好，那我们就过去咯。Kevin 老师从中山堂走出来就可以看到这一块碑。那这块碑呢，其实就是见证了我们前面有提到，就是中山堂的前身就是我们的布政使司衙门，那后来变成我们的巡抚衙门。府台街当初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从北门进城之后呢，沿着这条主干道一路走到我们的衙门的这一段路才叫府台街。府台街的命名是这样的由来。那下次到中山堂的时候，留意一下这一块清台湾巡抚衙门旧址这一块碑，拍个照喽。我们大概沿路看的房子都会长那样子，像那一间日本建筑会说有一个特别的规格叫做四柱三窗，就是四根柱子，然后中间有3个窗户。大概我们过马路这一整段基本上都是这样的样式，所以是很标准的日式街屋在台湾的样态。我们沿着府台街走，这里有一栋府台街洋楼，也是很有历史的感觉啊。对，没错，这栋就是在府台街上少数是外观都没有变动，然后有留着日本时代外观的一栋洋楼。你就走进去看一下。对，好，没问题。我已经走入府台街洋楼的内部了，这边都有导览员为你们介绍。那这次呢，我们就请到翁专员。欢迎大家来到府台街洋楼，它是城内最早的民间商用建筑。那它蛮特别的是，它其实是一个日本人盖的房子，但是风格却是西洋式的风格。它一楼的部分其实是石造的部分，是用七里岸的石头来进行建造的。那二楼的这个方面啊，大家可能会很好奇说，它其实是也很像石造的，但是呢，它其实内部啊都是木造的建筑物。那请问一下，这栋建筑物啊一直屹立到现在都没有整修过吗？它其实有经历过2次的火灾，那一次是在1950年的时候，那一次是在2000年的时候。这栋房子在1997年的时候被指定为市定古迹，那后续才开启它的修复的工程，那一直到2007年它才重新再开放给民众参观。结束府台街洋楼之后呢，我发现北门离这边好近哦。对，我们走过去就到了，出发吧。
外面这就是北门的城楼。清朝那时代，台北因为一直没有一个有效的防御系统，所以就想说要建置一座城。日本来之后呢，他们要建设铁道，那因为铁道的路线其实会过城墙，那另外一部分是他们也不希望保留城墙，让这边变成一个军事防御系统，因为怕会有反抗的行为，所以当初就决定就是好，我们就把所有的城墙都拆掉。那再来推到城墙下一步，他们就讨论，也把城门也拆掉。当初西门其实是由蒙甲在地的士绅自己捐钱盖起来的，所以就引起反弹，所以城门最后就很幸运的被保存下来了。其实你从城门进来，它其实一个小秘密。原本传统的建筑规划都是想到路要画正北正东，可是当年建城人就觉得说这样风水不好，他觉得要稍微调个角度，转那个13.5度，他这样的话北门会正对七星山，然后西门会正对淡水，他觉得有依山傍水。可是这件事日本人来说，日本人觉得这件事很不合理，所以日本人在规划都市计划的时候，他们就重新画了正北的道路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我们在北门结束之后，下一个点我们要到哪个地方呢？待会我们要去北门后面，在我们正后方的台北记忆仓库。哦，那一栋也是个文化资产啊。是，没有错。那我们就要先过马路了。对，没错。走吧，走。这一栋是台北记忆仓库。日本时代的时候，因为旁边就是铁道，所以它是在铁道旁边沿线运货的时候跟卸货存放物资的地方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差不多就那个日治时代。对，他们就在这边了。那我们就去看看。没问题，我们就来参观。好好好。我一走进来啊，我发现这个跟外面的那个顶楼那个圆圆的好像。这个就是原本外面旧的山墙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 logo 都不太清楚，都风化了。所以后来就是在讨论重新做一个新的，所以我们外面就看到一个新的山墙。旧山墙因为是古迹的一部分嘛，就放在这边展示给大家看原本的样貌。我们点了一套的古迹鸡蛋糕，我们今天走了北门洋楼，这个有点有个三字哦，仓库啦，不错，都有认出来。其他这两个邮局还有铁道部都在旁边了，对，都在旁边。哇，这个好香哦，我们直接来享用了。那我要先吃，你要先来一个，臭美。下午都是你的，有吃的就有我啊，你怎么可以错过我呢？我等很久了哎。早上带大家走访了许多文化资产，而下午呢，有许多吃的靠你啦。我知道鸡蛋糕不够你吃啦，那我先进去点餐哦。下午靠你了。大家好久不见，我是 Bobby 啦。现在我身后这一栋呢是济州庵文学森林，它也是市定古迹，那也有邀请到郑小姐来帮我们做介绍咯，那我们下去找她咯。 Hello， 大家好。济州庵文学森林呢，它其实是从日治时代一个平松德松家族来做一个料理日亭，2004年的时候呢就被台北市定为市定古迹，那现在呢也每年办超过500场的艺文活动，不管是文学啊或者是各种音乐啊电影相关的活动。那提醒一个很重要的小重点，因为我们要保护古迹，所以来参观的朋友都记得帮我们着袜哦。没有穿袜子没关系，我们新馆也都有去做贩售。还有新馆？没错，我们去看看好不好？好，没有问题。那身后这边呢就是我们济州庵的新馆，一楼是我们的森林书店以及风格茶馆。那我们的风格茶馆的招牌特色就是作家私房菜。2、3楼呢是我们举办活动的地方，所以很欢迎大家来吃吃饭，逛一下书店，去2、3楼参加活动哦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吃饭。没有错，吃饭吃。我点的餐都上菜了，我们就开吃啦。等一下，有很重要的事情跟大家讲，这4道呢都是来自不同作家的私房菜，那它里面都有自己的故事哦。大家想要了解的话，可以到济州庵的官方网站去做查询。如果你是素食者，我们这有个蛋奶素的料理都可以提供给你们哦。那我们现在开吃。完食了，吃很饱，你还有办法吃吗？当然可以啊，小看我。我跟你讲，下午轻松一点，我们喝茶吃点心，饭后甜点。那等一下我们要到的下一个点呢，就是和和轻铁，它的特色在于大安区是台北市精华中的精华嘛，在那边你有一个像森林般的日式建筑在那边，很难想象吧？对啊，那你去现场就知道喽。好吃甜点 ，Go。
那我现在身后的这一间呢是和和青田，这间很厉害，因为它是有在台北市政府老房子文化运动活化典韦政策推动下，它原本呢是日式宿舍，然后改建为可以体验茶席文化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就进去里面体验看看喽。我们今天还有邀请到馆长来帮我们介绍今天所有的体验内容。嗨，馆长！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和和青田。那我们体验要先做什么呢？身为来到和和青田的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要来体验书法的签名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会到我们的客厅入座，我们给大家奉一下迎宾茶。耶，喝茶。它的普洱味也蛮重，但是它不会过浓烈的那一种，而且它不会影响睡眠。它是没咖啡吗？它有，但是它经过发酵之后呢，它不影响睡眠，所以你晚上喝都没有问题。这边可以买得到吗？可以。哦，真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到我们的庭园里头去进行陆地漫步。好。我们刚刚进手之后呢，我们就正式进入到我们的茶席里面。那我们进到茶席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已经会布置好这个季节的茶席，那同时也会准备适合这个季节应该品用的这个水果啊，然后我们来吃茶给大家喝。他们还很贴心哦，帮我们准备合照。对啊，后面还有馆长的签名。如果大家对于今天我们的体验很喜欢的话，你们可以到和和青田的脸书粉丝专页去做一个预约的动作哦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去哪里嘞？我们要去榕景时光生活园区，是最近台北市很热门的文资景点。那我们就过去啦，在附近而已。来到今天最后一个点，榕景时光生活园区。早期呢，这里是台北刑务所的官舍，走进来呢，你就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日式老建筑。后来呢，在台北市文化局老房子文化运动活化典韦的推动之下呢，把这边变成一个很新很新的文化资产的一个景点，而且还进驻了许多餐厅业者。那我们就来逛逛咯。跟你们说，这间台虎他们很有名的是精酿啤酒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你们可以参考他们料理跟喝他们啤酒哦。这一间新波咖啡也是蛮多人来喝的，如果你喜欢喝咖啡的朋友，有机会也可以来尝尝看哦。走在园区的时候，不要忘记后面有一条小巷子，一定要走进来。那这个巷子呢，你可以看到以前台北监狱围墙的遗址。这个巷子呢，氛围非常的棒哦。走在这里呢，一边可以看遗址，一边可以感受一下日式房舍的一个建筑物哦。今天下午吃蛮多的哦，最后来这边走一走逛一逛，还蛮好消化的。消化完了可以继续吃啦。不要了，这边很好拍照，走走拍拍很好逛。非常感谢台北市文化局介绍今天整个的文化资产景点，我就非常喜欢。像我这个外地人，完全不知道有这些地方，不然我以为是什么西门町啊、101而已。那我住台北那么久，尤其是榕景时光生活园区，我真的不晓得这个地方。对啊，整理得这么漂亮。那最后呢，有个活动分享给大家。9月到10月期间是台北古迹日，那有非常多的活动啊，包括有33场的古迹导览、摄影的增建比赛，还有超过30间文化馆所串联的活动哦。那我会把活动官网附在资讯栏，那你有兴趣的话就可以点进去哦。那今天的文化资产之旅就在这里结束咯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